拆掉外包装后，电箱门一侧为进料口。打开电箱门，检查各接线端子有无松动，如有请拧紧。将5星电源线从电箱左上角放入电箱，并接入速壳断路器的进线端子和右侧接地端子。将湿式除尘器和吸附风机电缆线从电箱右上角进入电箱，并连接到对应的接线端子上。将配备的2个球阀安装在湿式除尘器的出水管末端，并保持关闭。接入水源，将水箱注满。将主电源线接入主电源开关，闭合开关和设备内速壳断路器后，箱序保护器如绿灯常亮则箱序正确，否则请断开电源后调换电源线箱序。打开左上门板，拆掉纱架上的固定板。将气源气管插入设备前侧左下角，打开左侧下方门板，请保持气压在 0.4 至 0.6 帕。拔出手拉阀开关，10掌紧梁落下，扭松锁紧固定块的螺丝，取出固定块。按需选择沙袋装入沙架，确认沙袋不会触碰到沙架上的左右行程开关。装入固定块并锁紧。按下手拉阀开关升起，掌紧梁使沙袋掌紧，按下面板上控制电源按钮，设备通电，依次点动检查各电机是否动作。沙袋正常运行，输送带正常运行，万向滚刷正常运行，抛光拉丝滚正常运行，平台上升下降正常运行。湿式除尘器正常运行，湿式除尘器配备液位计，在水位低于水位计时无法启动。将砂光机除尘口和湿式除尘器进口用软管连接起来，用管箍密封，确保严密。